今天美股再次交出良好的表现，道琼斯指数收盘首次突破了30,000点。今天我们请到 PNC 金融服务集团资深副总裁、高级经济师叶文斌先生为大家解读当前的市场表现，欢迎叶文斌先生。你好。首先我想请问您啊，我们看到这个周一市场其实就有不错的表现，那么今天道指再创历史新高，推动股市上涨的因素都有哪些？我觉得主要有两个。第一个是美国这个政权的和平有序的转让今天又进行了一步了，所以这个对股市来说就是说政治性的风险、政治性的不确定性越就更少了，所以对股市的影响就更好一些了。第二个因素是就是有几家这个医药公司都宣布疫苗的都是比较有效的，这个就意味着到明年下半年这些受到最严重影响的经济产业，就比如说这个旅游业和酒店业、餐饮业，到明年下半年也可以参与经济的复苏。好的，那另外呢，还有今天我们还得到一个消息，就是在拜登的这个内阁人选方面，目前预计呢，拜登是会提名前任的美联储主席耶伦来担任下一任的财政部长。那么您对耶伦他担任财政部长以及他的政策都有哪些预期？我觉得他对他的政策的预期，我觉得他第一个任务或者他。在他想象中最重要的是让美国经济复苏，让美国的就业回到正常的状态。他的在经济学应该是非常受到认可的一个专家，而且经验非常丰富，所以我觉得他通过这个参会的人选的批准应该是比较顺利比较快的。所以这个也对美国这个政权的就是转让，这应该是会比较顺利的。是。那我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知道耶伦在担任美联储主席的时候，他是一个比较明显的鸽派的人物，并且是得到两党的这个支持。那么您认为他担任财政部长期间，他在政策上会不会有所转型，还是说会保持以往的风格？我觉得这两个职纲不一样，所以他做的肯定也会不一样的。现在他当财长，他必须得参与这些党派政治了，但是他在这个方面也算是有经验的，他90年代已经在白宫做过的，所以我不太担心他在这个方面的表现。好的，非常感谢叶文斌先生为我们带来的解读。嘉宾在节目中发表的观点仅代表嘉宾本人，并不代表美国之音。